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教大家如何猜天美石手表的龙头。那什么时候会需要用到猜龙头呢？可能就是你的镜面或表盘里面有雾气，你要清理，或者是里面有脏污啊等等，就是你需要清到这里面的部分，就会需要把龙头拆掉。那我们来教大家怎么拆，因为可能比较多人会换电池，它会拆背盖，但却龙头拔不出来的话，就没有办法进到这边去清理镜面。那我们先背盖，我们刚已经拆开了，那拆开之后是长这样，它就会有一个大电池。那这一款呢，它就必须把电池拿下来才可以拆龙头。那我现在动给大家看，就是你拉龙头的时候呢，就是大家注意看一下，就是因为龙头的指针这边过来是这个区块，大家注意我在拉的时候这个区块有些不一样。大家有看到吗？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要把针拿出来，然后我们去找它。刚刚我在拉的时候，它这边再拉一次哦，是不是觉得这个部分就是在我拉龙头跟压龙头的时候，它有一点不太一样？那我们就在这里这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去找一个小凸点。那我们这样子，我用针指给大家看，那个小凸点呢在这里，不知道大家看得到吗？这个地方，我拿近一点，这里，那个小凸点呢在这里，这里有一个凹下去的地方，中间有一个小凸点，这样大家有看到吗？就是这个地方，我针指的这个地方。这里有个小凸点，就是我们拿尖物就是压住这个小凸点，指针就可以拿出来了。那我压一次给大家看，看指针就出来了，就是压我刚刚说的这里有个小凸点，你就拿尖物然后压下去，然后指针往外拔就会开了。那指针拿出来呢，它整个镜面就可以拆下来了，这样子。那你就可以把镜面的雾气啊，还是毛屑啊，脏污都清一清。那怎么装回去呢？一样，就是你把它清完之后然后放回去。那记得放的时候呢，这里会有个洞，就是指针要进去的洞，记得要对齐这里表壳的这个洞，就是表壳的洞对准机芯的这个洞之后呢，指针就可以插进去。指针插进去就不用再压那个小凸点，直接这样，然后试着拔看，不行，拔不出来就是安装成功了。安装成功再把垫片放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主要就是找小凸点，就是每一款压的那个小凸点位置不太一样，主要就是找小凸点会比较困难。那如果刚好你的手表型号是这一个的话呢，就是在我刚刚说的那个位置。那稍微教大家怎么找，就是你在抽拔龙头的时候去找，就是指针延伸的这个位置，这些位置有哪些位置不太一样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就是画面中这个部分，它就是这里会有不太一样，然后再从你发现不太一样的那个区块去找那个小凸点，我多按几次，大家就会发现很蛮明显的，在镜头里面就会发现我在抽拔龙头的时候这一个区块明显不一样，然后再从这个区块去找那个小凸点，所以小凸点就是在这个位置，就是我的尖物指的这个位置，然后从这个位置压下去呢，
龙头就可以拔起来了。那大家可以试试看，如果有任何问题呢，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。今天就先这样子咯，拜拜。